现在呢，我们来说一下工具。工具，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些呢，都是最基本的。其中这个螺丝刀呢，大家可以买那种一盒一盒的套装。那个套装里面呢，基本上什么样的型号的螺丝刀都有。这样的话呢，大家就不会愁螺丝刀不够齐全了，拆的时候呢也更方便一点。除了螺丝刀，这些大家看到的这些撬棒呢也很关键。但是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工具，那就是屏幕的加热，或者说中框外壳的加热设备。这个东西有什么用处呢？大家都知道，很多三星的手机，或者说一些高端的手机，它们的屏幕与中框之间，或者说屏幕与后盖之间，还有一层胶将它们粘在一起。那么这个胶呢，如果说粘得很紧的话，我们拆卸的时候很难将它与中壳与后盖分离出来，也就是很难先把屏幕拆下来。那么这个时候工具就很重要了。在以前的时候呢，我们拆这种有胶的这些外壳、外配屏幕也好，这些都叫外配嘛，我们都是用吹风机吹热了以后，再配合撬棒去拆的。再后来呢，我们使用拆屏机去加热，但是有些机型呢，你光加热前面也没用，你还得加热后面，加热后盖那里，所以说拆屏机慢慢的也不好用了。再后来呢，我们用了烤箱，因为烤箱的话，它是360度无死角的加热的，是吧？就算你后盖上需要加热也无所谓。后来用了烤箱，烤箱呢是70度去加热，70度啊，烤箱不是微波炉。拆屏机也一样。70最多不能超过80度。最近呢，又出现了一种新款的，叫脱胶热风烤箱，它是利用那种类似于吹风机的原理，就是一个箱子里面四面八方都是吹的暖风，吹的热风过来，也是80度左右的温度，70到80度左右的样子，360度无死角，拿热风一吹，把那个胶吹热，大家都知道，胶吹热了以后就跟那个鼻涕一样，是吧？黏糊糊的，是吧？没什么粘性的，就是很方便我们拆机。也有人都不用以上工具，他直接把电池拆了以后，拿溶胶剂去泡。记住啊，是把电池拆了以后，拿溶胶剂去泡，把这个手机上的胶都泡废了，再来拆也很好拆。但是往往这个时候屏幕可能就有点危险了，但是他们的话呢，可能需要其他的设备再来把屏幕处理一下，比如说换背光啊，重新再压一遍呢，等。也就是说，拆机的时候工具至关重要。同时呢，在这里我也建议大家，在动手学习拆机之前，或者说在以后的工作当中，可以先在网上找一下相关的视频教程，